当女生宿舍找男生拍照。不过富贵，陈默和强硕，你想选谁们呀？老师说只拍人物照，没有必要找他们吧？可是人物照呀，肯定是拍帅哥得分高呀。乔川、陈默，谁呀、啊？陈默嘛，成熟稳重理工男；乔川，阳光帅气体育生，关键啊，都超帅的。哎呀，快点，富国富国，你怎么选呀？你说呀！啊，这位是谁呀？乔川呀，是吧？富国啊，富国啊，我手机找不到了，能借我你的打个电话吗？啊，好。哎，富国啊，你可得快约，别回头让人给约走了。张姐，你快说说啊！啊，怎么需要我帮忙吗？来个桃花妆。别闹，别闹啦！哎怎么样啊？乔川还是陈默呀？我有问陈默最近的安排，他说他要打工。哦，那就是乔川了。可是犹豫什么呀？我帮你打电话，来。喂，富贵小姐姐，你终于有空理我了。乔川同学，等我一下，有人找我。你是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有一个作业要拍人物写真，感觉乔川同学也很合适，你可以帮忙吗？可以啊，小事。怎么了？对不起，脚崴了。是不是金城大官啊？方糖是不是有对象了？在大街上拉拉扯扯的。啊，这不是乔川吗？不行，我得去问问他怎么回事。啊，咋的了？咋这么安静啊？就，哎，你在成婚节的上江呀？小月和花无瑕是我同学男神呢。对啊，我那天听你们说我们沉默乔川的，我还心想这俩不是正好一个小月一个花无缺吗？我真服。你还好意思回来？你要不是我们宿舍的，你来我们宿舍干嘛呀？你还知道富贵是你舍友？那你凭啥抢他的搭档啊？不就是个搭档吗？是富贵自己没有主动及时邀请啊？哟，茶味好重啊！明明富贵才是，吊着两个男生，不主动不从容不拒绝，就算我现在说要追乔川，富贵也管不着吧？随便你，小彤，你能帮我再找个人吗？没问题，我和陈默说了，你需要帮忙，答应了。有，萱姐，什么情况？你呀，完蛋了！乔乔同学，我们也去拍照吧。富贵跟陈默拍的，肯定比你们两个好看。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再见了你。女生宿舍是如何恋爱助攻的？富贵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跟陈默表过白啊？不过他没有同意。没事啊，这不是还有乔川吗？大暖男呀、啊！哎，富贵，那你肯定还喜欢陈默吧？我们都会帮你追的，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我都是为了富贵好呀。先找他要课表，陪他上课。这也太奇怪了，他不会同意的。哎，回来了，我看是有戏。你去啊！那个，你吃早饭了吗？好，谢谢。我正好饿。哎呀，快上课了，先过吧啊！不行，你想办法。等会儿你就推荐情感本，先练练，你给他有甜蜜互动那种。咱们来情侣吃饭啊！哎，就玩这个恐怖本，他说可好玩了。走吧，富贵。中间的面试表演特别吓人，你就趁机往陈默怀里钻啊！啊，别了，就着，别了，没位置了。别了，坐下吧，在这儿等着呢。啊！哎呀，你干嘛呀？你倒啊！哎，我让你得逞的。对不起，都怪萱萱，我拉拉什么拉呀？大不了我给他买个新的嘛。萱姐那么有钱啊？去转转上买呀、啊，像我这个苹果13才花了3-4千就买到了，比新机便宜2-3千呢，而且看着跟新机差不多。二手的靠谱吗？它还有专属的验机报告，还支持1年保修，可比你靠谱多了。再说了，明明是你一直在挤富贵。哎，富贵，来我这坐吧。我手机没事，继续玩吧。啊，富贵，你真的要再去给什么表白啊？我约了他1点见。你不要来跟富贵去表白了，去了，富贵，这我失败，我是表白，我送你来读大学，你满脑子都是说啊大事情的。什么你送啊？明明是富贵他自己赚钱呀！我是说你落家不寄钱啊，花的就不赚几个样子呢。富贵，你赶紧走，我来问你妈。想不管你爹想嫁人是吧？我一个月算清楚你欠了好多钱，我要你爹还给我找他是人，够了。
哥，你还去吗？富贵，我没有开玩笑，我是真的喜欢你。当女生宿舍一起去唱歌，拉手一直唱唱唱。这首歌完了就到你的了，你再等一下吧。怎么回事啊？谁唱我的歌呀？显得很胖。我还没唱完呢，再上一杯。你要唱，你跟我说呀。你一直霸占着话筒，也不嫌害臊。是小彤请客，又不是你请客。你可以跟我说一声。大家都来玩，不就是为了开心吗？又没人叫你，是你自己看我们邀请了张静，硬要来的好吧？你，发糖。你烦不烦呀？行了行了，一人一首，不许抢。萱萱先唱。我们一起唱歌呢，富贵啊，大家都在，你也来玩吧。放糖，这是我的歌。哎呀，我听这首歌熟嘛，就没忍住多唱了一句。萱萱，你至于那么生气吗？哪首歌你不熟啊？你这么爱唱，你自己开个房间打女唱，又没人管你。好了好了，我不唱了，行了吧？给你。下课的那一天，哎，你烦不烦呀你？我这不是还唱不上去吗？想帮帮你啊。这么讨厌，怪不得你们不想带他。都是我的错，行了吧？我走了。就是这个房间。哎，小彤请客，你干嘛现在带人来啊？哎，小川，你怎么来了？方糖说你们在这玩。可惜是我还没听过你唱歌呢，继续啊。我不唱了。哎，小川，哎，小川同学，你想唱什么歌呀？都行，你点吧。好。哦，小酒窝，谁点的呀？富贵儿，你。我点的。小川同学，这首歌要两个人唱，你可以。我跟你唱。你休想作怪，我跟你说。富贵又不喜欢乔川，我凭什么不能追他？我不想唱这首歌了。我真肉麻死，我一身鸡皮疙瘩。唱歌挺无聊的，我们玩游戏吧。那就玩真心话大冒险吧。那我问了，富贵，你到底喜欢沉默还是乔川呀？